致母亲，你的爱是人间最永恒的旋律，是世上最浓、最亲、最无私的真情。从孕育的那一刻，就注定了永远的付出，一生的相伴相随。没有感心动耳、荡气回肠的撼人心魄，没有激浪推波、风卷云天的惊涛逆转。你的爱就像一场春雨，一抹阳光，一曲乐音，润物无声，温暖清新，悠远绵长。都说一切远行者的出发点总是与妈妈告别，儿行千里母担忧，母亲的心头永远念着对远行儿女的牵挂，永远惦着对远方儿女的欢愁。你的爱是天涯游子的归宿，是润泽儿女心灵的一眼清泉。它伴随着儿女一饮一啜行走天涯，也伴随着儿女雨风溢满，立业成家。在儿女的欢颜泪影中，无不融入着爱的缠绵、温柔和牵挂，在岁月的星移斗转里，无不伴随着母亲的身影、叮咛和目光。你的爱就像一篇田园诗，悠远纯清，宁静温馨，和雅恬淡。你的爱就是一幅山水画，洗去铅华雕饰，留下水墨自然。你的爱就像一首深情的歌，婉转悠扬，低吟浅唱，久曲回肠。你的爱就是一阵和煦的风，拂去寒冬冰雪，带来无限春光。如今虽然不能和您促膝而坐，贴心细语，虽然无法与您执手欢颜，共享天伦，但是你的爱一直是儿女人生前行的源泉和阳光。心里有很多话想对您说，只是此时此刻想起您，那种对您的眷恋和思念，让我突然感觉一种心酸，一种惆怅。千言万语不知该说什么，只有把这独自的倾诉遥寄给您。妈妈，我想您了，我爱妈妈，但我深知
我的妈妈更爱我。此时此刻，您一定也在念着我，想着我。母亲节快乐，妈妈。